顺路嘛，对不对？不用了啦，我搭捷运比较不会塞车。好。为什么如此的安静？为什么明明想靠近，却还在迟疑？努力的我保持镇定，努力开拓话题。哎呀，总经理呀、啊，既然你都来了嘛，不如、我们家木凡要去买东西，你就送他去好了。啊。自己去吧，不用了啦，我搭捷运比较不会塞车。我才不稀罕。你说什么？哎，好了，没有了。就是那个真三国无双五的 Q 版人偶吗？拿大刀的，拿大刀的。哦，叫关公啊！哦，这款张辽超可爱的。去了。你干嘛坐这里啊？我为什么不能坐这里？我有话想跟你说。什么事？是关于你姐的啦。说真的，我跟你姐实在是合不来，而且我觉得啊，你干嘛、啊？我吃饱了。啊？我还没讲完哎。下次再说吧。哎，柯柔，哎，柯柔，你干嘛去躲我啊？我哪有啊？我有东西忘了拿。哎，柯柔。
到底是哪里惹你不高兴？为什么你要一直躲着我？我没有躲你啊。还说没有？我有话要跟你说。我不想听。不行，你一定要听，这很重要。信不信我扁人？无所谓，我又不是第一次被你扁。你不要逼我哦，我是说真的，我要打人了。从第一次跟你见面开始。好像常常被你拳打脚踢，那个时候我就觉得你个性虽然冲动，不肯听别人解释，动作粗鲁，行为又暴力，是我长这么大以来见过最不像话的女生。可是自从跟你相处之后，我却发现你的心思很细腻，会知道我早餐喜欢吃什么，我的东西摆哪里，你都比我清楚。虽然你个性冲动，但是你的心却很软。我之前那样整你，让你真的很生气，可是等你脾气发完也就原谅我了，发现我感冒生病还会细心的照顾我，虽然旁边的人都看不到你的好，但是我却清楚的看到。我不知道我自己是怎么了，每次看到你摆出一副天下无敌的架势，我觉得很难过。我很希望有个人可以帮你分担，好让你不要再勉强自己硬撑下去。克柔，我喜欢你。深邃的画面，怎么你还是不出现？我还没改变，一切一切都不在身边。爱我的那天，是什么让你有感觉？李慧，你干嘛？我们不可以这样。